因为这次我们第8次参加这个国际物联网展，这次我们主要带来了这个5G 的产品，以及我们在新零售的一些解决方案。5G 的话，我们目前是我们整个业内全场，就是包括国内甚至全球，作为这个主流厂商发布的第一款针对企业的5G 终端。那5G 的话，产品的话也是代表着我们公司的整个以产品领先和技术领先为主要方向的一个产品策略。所以我们率先在国内首发了5G 产品，而且是针对用了我们自主的芯片以及自主的操作系统，也是结合我们国家现在推自主、安全、可控的一个技术策略和产品策略。所以这也是我们迎达一贯致力于这个产品和技术的创新的一个反应。那同时的话呢，我们在过去我们在零售方面的一些积累，我们这次都展会上展现出来，包括门店、生鲜配送以及到家业务，包括传统的零售商超，我们都推出了一系列的解决方案出来。